毕竟呢，你要先解决的问题是先从沙发上站起来。死亡验证，其实我也蛮没底，甚至让我一度觉得是为了打脸我才出的新款。那我为什么不直接买普通的拖把就好啦？太重的拖把吸尘器，不论你有多少高科技都没有用，因为真的拿不动。嗨，我是安娜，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呢，又是大家爱看的家电评测。大家还记得吗？之前和大家分享 Dreame X0 Ultra 的时候啊，就有和大家聊过，扫拖机器人和洗地机，如果条件允许的话，两个都要有，让他们各司其职，可以最大程度的减轻我们在打扫这件事情上的负担。但还是有观众看完之后问我，安娜，如果两个只能选一个的话，你选哪个？这真的不是一个好决定的事情。确实，这两种机器呢，在使用方式、适合人群还有价格上都有很大的差异，甚至这两种产品的目标客户啊，在我看来，可能是两种在打扫习惯上完全相反的人类。那今天这集呢，就和大家来展开仔细聊一聊。如果你也正好在纠结家里打扫清洁工具的选择的话呢，这一集记得要看下去。不卖关子，先说结论。扫拖机器人真的非常适合没有小孩、没有毛小孩又不算爱打扫的懒人族群。之前的影片里啊，有和大家非常详细的分享过现在的扫拖机器人有多聪明。基本上呢，第一次它跑完地图建立完之后，后面你就手机上点一点，它就可以开始打扫了。像 Dreame X0 Ultra 甚至可以做到透过语音去呼唤它来打扫，像定时打扫啊、自动集成啊这种都算是基本操作了。加上各种黑科技呢，甚至可以做到脏水不发臭、自动烘干拖布、释放银离子、消毒地面，这些比人手动拖地还要更细致、更讲究、更聪明的事情。那么有看过那条影片的观众呢，可以看这一条来复习。作为人类呢，唯一要做的事情就是保持地面尽量的整洁，地上的杂物呢收一收，让机器人有地方可以通过，更方便它打扫。但是呢，保持地面整洁这6个字，对于普通人来讲啊，可能算不上什么特别难的事情。可是对于家里有小孩的人来讲，这6个字大概就是每次打扫完之后只能保持20分钟的珍贵日常。再加上如果有毛小孩调皮捣蛋，偶尔呢又给主人赏一些黄金便便，那这6个字真的只应天上有。虽然现在机器人的避障已经做得非常超前了，但是你想想看，假如地上全部都是小杂物，机器人需要一直避，一套操作下来，要么就是机器人寸步难行，要么就是扫了个寂寞。所以如果你的家里没有小孩、没有毛小孩，或者你的小孩和毛小孩天赋异禀、贴心宝贝、超会整理，那扫拖机器人绝对就是懒人天才。不管你在不在家、忙不忙，它都可以每天定时定点出来，在你家里跑一跑，保持你家里的整洁和干净，大大拉长你打扫的间隙，把大扫除的成果呢保留的久一点。那难道有小孩和有毛小孩的家庭就不配使用高科技产品吗？只能坐以待毙吗 ？No No No， 这不是还有拖把，还有洗地机吗？和扫拖机器人比起来，拖把和洗地机更适合有打扫习惯的勤快人群。各位有小孩和毛小孩的观众，你们也是我说的那个族群。毕竟家里有小孩和毛小孩，不论你是不是真的勤快，你都会被迫勤快。我就是那个懒人属性又被迫勤快的人。对于勤快人群来讲啊，普通的洗地机已经可以大大的降低你打扫的劳累程度了。毕竟现在洗地机带助力已经是标配了，在打扫的时候呢，基本上不用弯腰。但是如果你是我刚刚讲的懒人族群，这点科技啊，绝对不会让你爱上打扫、超会打扫。毕竟呢，你要先解决的问题是先从沙发上站起来。在之前的节目里有和大家分享过嘛，我们家有一个非常古早味的洗地机，很初代。但是我现在不是有一个新身份嘛 ，YouTuber， 所以呢，现在市面上几乎新款的洗地机都有邀约过我，我也基本都有试用过，但是我都没有用下去。虽然他们比起最初的初代洗地机功能上已经有了非常明显的进步，但是我依然把它们统称为普通洗地机。为什么呢？这些洗地机不论他们宣称的功能有多少，转速有多高，带不带吸尘，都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每一次我拖完地之后，我都要帮它善后，拖地5分钟，善后10分钟。基本上拖完地之后呢，我都要蹲在那边拆零件、拆拖布，还要找个地方把拖布晾干。如果一不小心忘记晾干，下一次拖地的时候，那个味道真的就有一点。对于内核勤快的人来讲，这些洗地机一定会让你如虎添翼，事半功倍。但是对于像我这样子内核懒人、被迫勤快的人来讲啊，只要给我造成麻烦的机器啊，都不是我的首选。真的不是不好用，是后续实在太麻烦了。这一类普通的洗地机呢，我到后来都觉得方便程度还不如那种平板拖把加上一次性的清洁湿纸巾。虽然我在拖地的时候呢要出一点力气，但是我至少不用帮拖把善后啊。结果我上一次评测完 Dreame
X40 Ultra， 就有观众跑来问我，安娜，你不顺带评测一下他们家的洗地机吗？我心里想，这种要我动手晾干拖布的工具我才不要嘞。结果隔天追觅的人员就来找我了，说他们昨天刚刚出了洗地机的新款 H14 Pro， 这个完美的时间差，甚至让我一度觉得是为了打脸我才出的新款。而且他们还跟我讲 ，H14 Pro 应该是目前市面上最强的洗地机，市面上最强的。不得不说，追觅是懂怎么打动我的。所以我就说，那你就先寄给我试看看吧。然后我在收到的当天呢，就在社群上和大家说了，到现在为止已经超过1个月的时间了。这1个月，我甚至一度以为自己是真的勤快人，我超爱拖地。珍珠吃饭打翻了，拖地；陈喜仁在地上噗了，拖地；Chris 蜡笔画在地上了，拖地。就没有什么事情在我这里是一次拖地解决不了的。我们家打扫阿姨都要失业的程度。那我们现在就来召唤她。特效给我加满，让我改变懒人基因的追觅 H14 Pro。像我们家这样子啊，小孩和毛小孩的集散地，每天都在发生各种各样的灾情。洗地机比起扫拖机器人来讲啊，确实可以更好的应对各种各样的突发状况，点对点的解决问题。相比机器人来讲啊，洗地机的吸力肯定是要强不少的。毕竟连扫拖机器人界的王者追觅 X40 Ultra 的吸力也只有12000吧。我旁边的这一只追觅 H14 Pro 的洗地机呢，它的吸力直接来到了18000帕，卷哭同行。而且因为洗地机啊是人类手持的，在打扫的时候哪里不干净，其实还是蛮直观的，我就可以手持着让 H14 Pro 呢多滚一下，所以在清洁力上肯定是比扫拖机器人更胜一筹。而且啊 H14 Pro 有一点我非常的喜欢，它的两边呢做到贴边设计，它可以贴住墙角，把整个墙边的脏污都清洁掉。因为墙角通常是我们家里的清洁死角，尤其是厨房的墙角，因为有水渍有油污，常年累月那边通常会有一些陈年的污垢，这样的设计呢就可以把墙角的陈年污垢更轻易的溶解清洁掉。说实话，这个设计真的是有吓到我，因为我们家1楼的地板啊是灰色的，我平时看它觉得也没有那么的脏，因为颜色看起来还是蛮统一的。结果追觅 H14 Pro 我第一次用它拖地的时候，直接把我们家1楼拖出了一个结界。现在因为每天拖啊，整个已经非常干净了，所以对比已经没有这么明显了。大家如果有买这个洗地机啊，可以亲身感受一下我说的那个震撼，那个震撼度绝对会比吸真奶、吸泡面要大多了。毕竟谁家每天在地上泼真奶、泼泡面啊？但是陈年污垢应该家家都有吧？刚刚有和大家讲到，我觉得普通洗地机最麻烦的就是要帮它善后。追觅 H14 Pro 来我们家的这1个月的时间，我除了补充干净的水、倒脏水之外，我没有做过别的事情。等一下，这句话怎么感觉有点耳熟啊？这段时间我差不多只做了一件事情，就是把干净的水装到这个白色的桶子里，等这个污水箱满了之后呢，我再把污水箱的水去倒掉。这个很重要，好不好？都已经亲自接水拖地了，别的还要我做，那我为什么不直接买普通的拖把就好啦？现在呢，市面上几乎所有的洗地机都有自动清洁拖布的功能，就连我们家古早味的那个电动拖把都有这个功能。但是可以做到完全不用清洁拖布、不用管它、不用晾干的，而且没有异味的，只有追觅 H14 Pro。因为它不但是会自动清洁自己的滚刷，而且用的还是60度的热水，同时清洁里面的管线还有滚刷，比我们人类自己手动洗拖布还要讲究。重点是啊，它的烘干也很智能，除了是业界唯一可以做到5分钟的快烘干之外呢，它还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和习惯去设定烘干的进程。像台湾的气候啊，大部分的地方都是偏潮湿的，然后像最近呢又常常下雨，所以呢拖布要完全烘干才不会有臭味。那我自己的设定呢是，除了它每一次打扫完毕要自动清洁，然后自动烘干之外呢，我还设定了每天早上8点要让它自动清洁加烘干一次，这样确保我在白天拖地的时候呢，它是完全干净没有异味的。如果有朋友跟我一样对异味非常敏感呢，可以参考我的设定。大家想到用洗地机啊、扫拖机器人啊，除了要晾干拖布之外，最怕的一件事情应该是要拨上面那个头发，因为我们的人的头发都很容易卷在拖布上面嘛。之前在和大家分享扫拖机器人的时候，就有和大家分享过，我是一个超级无敌掉发新人。追觅 H14 Pro 来我们家这1个月呢，这个滚刷我是真的完全没有动过，我原班原样的把这一台洗地机从楼下搬到了楼上，灰尘都还在上面。它到底上面有没有头发？我觉得现在直接打开来给大家看，好不好？死亡验证，其实我也蛮没底的。来看一下，没有剪接啊、哦，怎么拆啊？你看我连怎么拆都不知道，直接下来了，完全干燥的 ，Oops， 完全干燥的，我手是可以直接摸的程度。
完全不臭，一点味道都没有，真的。没有闻起来。这灰尘还在，我真的从来都没有拔下来过。拿到这台机器这1个多月以来，第一次把它拔下来，所以我和你们一样不知道怎么拔。我刚刚是看它上面有一个按钮，我就把它按下去拿起来，非常直觉的拆卸，不用我在那边掰啊拆啊弄半天，第一次拆就成功了。超级掉发新人家里的滚刷上没有头发，是真的一根都没有哦。平时在清洁它的污水箱的时候，污水箱里有头发，它是可以把头发卷进它的污水箱，你在倒污水箱的时候，它已经把头发收集在这个污水箱里面了。文案上面说，它是在运转的时候，滚刷会正反转，然后它还有一个横压梳齿刮条。反正我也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我们用户有需求，剩下的解决方式就交给追觅的工程师就可以了。我一定要和大家展示一下，这上面有多少灰尘，1个月的量，从来没有打扫过。全网评测最真实的就是我，我不信有其他人会像我这样就拿这么脏的东西来展示。我觉得厂商可能也会不高兴吧，但是没办法，在我的频道，我一定会非常真实的去展现这种东西，没有塞过，有多脏你们自己看。我用1个月是这么脏，你拿回家在你们家拖地啊，用1个月也是差不多就这样脏，所以表面还是要自己擦啊，我真的是太懒了，我表面没有擦过。好，我们继续分享。之前和大家聊追觅 X40 Ultra 的时候啊，很多观众都对于追觅 X40 Ultra 可以透过 App 进行这么多细致的设定，还可以用语音去控制，觉得很感兴趣。那追觅 H14 Pro 呢，作为一台洗地机，它是用手持着去拖地的。它在 App 上的玩法呢没有这么多，但是除了像我刚刚提到的，可以透过 App 去设定它的洗烘进程之外呢，也可以透过 App 去设定它的吸力还有滚刷水量的大小，包含像在操作的过程中啊，清水箱水用完了，污水箱满了，或者清洁剂用完了要补充，这些它也都会用语音来提醒我们，而且它还可以用 App 去设定它的语音提醒是用中文还是英文，我觉得这一点真的非常的人性化。那 App 里面呢也会有清洁记录，它会告诉你它统计出来的清洁时长，还有家里的脏污程度，以及耗材的使用情况和现在要处理的问题呢也都一目了然。这一台追觅 H14 Pro 呢和 X40 Ultra 一样，都可以自动添加清洁剂，但是之前有和大家聊过嘛，我们家又有小孩又有狗狗又有兔子，它们呢没事情就喜欢滚在地上，所以我其实不太喜欢在家里的地上使用清洁剂。那这一台追觅 H14 Pro 呢，它有个功能非常贴心，它可以在清水箱里面自动备置电解水。有在做家庭清洁的观众都知道，电解水是非常天然的清洁剂，我通常呢都是直接去买那种市售的电解水，但是呢追觅 H14 Pro 呢，它就可以在清水箱里面自动把清水变成电解水，即便不添加清洁剂，也可以把地面清洁得非常的干净。除此之外呢，它的滚刷还有污水箱里面的滤芯，还有污水箱的本体都是抗菌材料，所以呢就更加没有发臭的问题了。很多没有扫拖机器人的朋友啊，看到扫拖机器人可以自由的出入沙发下面、床铺下面，都觉得很舒心啊，缓解强迫症。毕竟呢，这些死角用人力打扫起来真的非常的麻烦。那追觅 H14 Pro 呢，比起普通的拖把和洗地机来说啊，它可以做到180度的平躺，只要你想，这些清洁死角它都可以陪你打扫得干干净净。而且呢，它也像追觅 X40 Ultra 一样，前面也带了 LED 的补光灯，到了黑的地方它就会自动打开，哪里有灰尘看得清清楚楚。电力续航上呢也不用担心，我们家1层的室内面积差不多10平是在22平左右，基本上拖完一次电量的消耗大概是10%左右，唯一需要补充的是清水，我们家是餐厅加厨房，拖完就要补充1次清水了。以往大家想到电动拖把最害怕的一件事情之一呢就是重，因为家里很多年纪比较大的长辈，还有年纪不太大的肌无力，比如说我，太重的拖把吸尘器不论你有多少高科技都没有用，因为真的拿不动。但追觅 H14 Pro 呢，它后面有一个小滚轮，你在没有开机的情况下就可以直接推着它走到你要拖地的地方，然后呢开机的情况下它是前后双助力。我作为一个人类啊，唯二要贡献的就是扶着它，带它走到需要打扫的地方，剩下的呢它自己会走，我几乎不用出力。现在在我们家连 Chris 都可以拖地。看到这里呢，可能有观众会问，Anna，那我买了洗地机之后可以不买吸尘器吗？我们家确实用了 H14 Pro 之后，我已经没有用吸尘器吸过地了，我会拿吸尘器去吸车子，还有吸我们家的沙发还有床来除尘螨用了。OK， 那让我们回到今天的主题，扫拖机器人和洗地机究竟选哪个？扫拖机器人更适合我在没有时间、没有精力的时候代替我。它确实速度没有人快，脑子呢也没有人聪明，但是呢它勤能补拙啊，它就是那个勤，我就是那个拙。洗地机呢就更加适合紧急的状况，比如说哪里特别脏，需要及时的打扫。而且呢，现在的洗地机的功能也越来越升级，它的功能已经不仅仅局限于拖地了，吸尘扫地也不在话下。针对顽固的污垢呢，
也更有办法。毕竟洗地机的脑是人脑，所以它更加适合喜欢精致化打扫的勤快人群。在我看来啊，机器人可以自主保持日常的清洁，更像自治小组。那洗地机呢，就很像有特殊状况发生的时候要跑去救援的特种部队。洗地机再厉害，像 Jamie H14 Pro 这么厉害，可是呢，在没有办法从沙发上站起来去打扫的人眼里呢，也是吃灰的。扫拖机器人再方便，像 Jamie X0 Ultra 一样方便，在喜欢精致化打扫的勤快人群眼里啊，也会嫌弃它扫得慢。所以家里买扫拖机器人还是洗地机，真的要完全根据家里打扫卫生的人的习惯来。注意哦，是打扫卫生的人的习惯，不是打扫卫生的习惯。谁主要负责打扫卫生，谁来决定。至于我呢，小孩子才做选择嘞，我全都要。好啦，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啦。不知道看完影片的你有没有更加清楚自己要选择什么样的清洁工具呢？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点赞分享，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是安娜，我每周四都会在这里哦。我们下周四再见啦，拜拜。